最近身边好多咳不停的症状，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咳嗽的病因有风寒、痰湿、火热、燥郁。今天要来为大家介绍中药的茶饮，让你恢复好声音，不再卡痰。罗汉果又称为神仙果，可以清热润肺，缓解肺火燥咳。红大海可以清肺化痰，利咽开阴。麦冬生津润肺止咳，清心除烦。陈皮理气健脾，燥湿化痰。桔梗开宣肺气，祛痰排脓。甘草益气补中，清热解毒。毛根清肺膀胱之热而凉血止血。做法一样很简单，现在有方便包茶包装，或者将罗汉果捏碎，与其他药材一起放入杯中，热水冲泡即可。其实做好体内保养，经常喝养肺茶，可以缓解换季咳嗽，让喉咙不干哑，说话不卡痰。中药茶饮不止治标。